另外来关心这有影是见小灯受气呢，伫咧新北市的新店的一个40多岁男性，伊伫菜馆行输万外空，结果呢一个受气，毋但是甲人抢10多万的现金，也哪像有甲这店头甲破汽油。半点钟过了，这警方是伫咧台北市的网架甲人抓着，身躯顶嘛，互人超出毒品的工具。来，旁边停车。警方报路查车，要求查甫人停落来。你刚在新店干嘛？没有，没干嘛。今天要去找朋友。面对问话交代不清楚，这40多岁查甫人牵涉强盗案件，为新北市新店一路逃到台北市。有吵杂声，因为我就住在对面4楼，所以我还拿着阳台，我还从窗帘拉开看了一下，就看一个客人跑来这样跑去。被抢的就是这间菜馆行伫安德街顶馆，涉暗细暗查甫人10时半暝11点外伫店内耍宾果输万块。那甲店员去冤家，故意使用汽油破柜台，抢走10多万现金。他常常在那附近游荡，就是常常认识这附近的客人，应该都认识他。会不会其实想都是熟客，当下的时候其实就不会有太多的那种警戒心。可能会有，但是要看他的表情嘛，还是看有没有跟他有纠纷。在这店头对真熟悉，伊是前一间菜馆下老顾客即摆煞动手抢钱，警方差不多伫半点钟将人抓到。恰逢本分局安康所员警下班路过，发现店内情况有异，立即驱遣追捕。经通报相关分局拦截围捕，在台北市万华区中华路艋舺大道口查获大犯嫌到案。嫌犯毋但涉嫌抢钱，身躯佫被超出数安非他命的物件，也被依照强盗甲毒品等罪嫌移送检方侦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